老宅的烟囱早就没用了，封了10几年，每年冬天，雅芳都能听见烟囱里有声音，不是风声，不是老鼠，是指甲刮过砖缝的声音，沙沙沙，从烟道深处传上来。他和阿爸说了好多次，阿爸说是烟囱老化，别管。今年冬天，声音越来越大了，不只是抓挠，还有人在里面哭。雅芳趁阿爸不在家，拿锤子凿开了烟囱的砖墙，砖一块一块拆下来，露出烟道内部黑漆漆的空间。手电筒光照进去，他看见了一只手，不是骷髅，不是白骨，是一只完整的手，皮肤发灰，指甲很长，全在烟道壁上。手电筒光往上移，照出一张脸，闭着眼睛，嘴唇发紫，脸上全是烟灰。雅芳手里的手电筒掉了，人往后一仰，摔在地上。雅芳从小就知道后院那根烟囱不对劲，说不上来哪里不对，就是一种感觉。每次经过后院，她都会不自觉地加快脚步，眼睛不敢往那个方向看。那种感觉不是害怕，更像是有什么东西在盯着她。从烟囱顶上那个黑漆漆的洞口往下看，穿过砖墙，穿过空气，落在她的后脑勺上，凉凉的。他问过阿嬷，阿嬷那时候还在，坐在竹椅上剥花生。听他说完，手上的动作停了，就停了一下，然后继续剥，说那根烟囱老了啊，你阿公小时候就有了，别想太多。雅芳说，可是我觉得里面有东西。阿嬷没接话，把剥好的花生放在碗里，站起来说要去做饭了。雅芳记得阿嬷站起来的时候，往后院的方向看了一眼，那一眼很短，短到如果不是刻意去看，根本不会发现，但雅芳看见了。阿嬷的眼睛里有一种她看不懂的东西，不是害怕，不是悲伤，比较像一个藏了很久的秘密被突然提起来，来不及藏好，露了一点出来。那年雅芳才9岁，后来阿嬷走了，老宅里剩下阿爸、阿母和雅芳3个人。阿母不是雅芳的亲生母亲，这件事雅芳从小就知道，没有人刻意瞒她，也没有人主动告诉她，她就是自己感觉到的。那种感觉很难形容，就像你知道一个人和你住在一起，给你做饭、洗衣服，但你们之间隔着一层透明的东西，看得见彼此，碰不到心里。雅芳没问过自己的亲生母亲去了哪里，她隐隐约约听村里人说过一些，但都是片段，拼不起来。有人说她的亲生母亲生病了，疯疯癫癫的，有一天走出去就再也没有回来。有人说她的亲生母亲跟别人跑了，抛家弃子，没良心。还有人什么都不说，只是摇摇头，叹一口气。雅芳不知道哪个版本是真的，她只知道阿爸从来不提这件事，阿母也从来不提，好像她的生命里从来没有过另一个女人。但雅芳觉得不对，因为阁楼上有一个上锁的箱子，阿爸不让她碰。那个箱子不大，木头的，锁头生了锈，看起来很久没有人打开过了。但雅芳知道里面有东西，因为每年过年的时候，阿爸会一个人上阁楼，在里面待很久，下来的时候眼睛红红的，不说话，直接去睡觉。雅芳10岁那年的过年，她偷偷跟上去过。阁楼很暗，木头地板踩上去会发出吱呀吱呀的声音。她趴在楼梯口，从缝隙里看见阿爸蹲在那个箱子前面，手里拿着一张什么东西，看不清楚，但她听见了声音。不是哭声，比哭声更让人心里不舒服，是一种闷闷的压在喉咙里的声音，像动物受伤了在舔伤口。雅芳没有出声，悄悄退下去了。她没有跟任何人说这件事，但她开始注意那根烟囱。雅芳12岁那年冬天，第一次听见烟囱里的声音。那年特别冷，台湾难得这么冷，连山脚下的村子都结了霜。雅芳裹着2层被子躺在床上，房间里没有暖气，手脚都是冰的。他快要睡着的时候，听见后院传来沙沙沙的响声。他睁开眼睛，竖起耳朵听，沙沙沙，很轻，很规律，像有人用刷子在刷墙壁。雅芳第一个反应是野猫，后院经常有野猫跑来跑去，有时候还会翻垃圾桶，发出一堆乱七八糟的声音。他翻了个身，把被子拉到耳朵边，继续睡。第二天晚上，声音又来了，沙沙沙沙沙沙沙，不是野猫，野猫不会在同一个位置发出同样的声音，也不会每天准时来。雅芳坐起来，看向窗外，窗户外面是后院，月光照在地上，灰蒙蒙的。那根烟囱立在月光里，像一根黑色的柱子，一动不动。第3天晚上，雅芳忍不住了，她爬起来，走到后门，把门开了一条缝。冷风灌进来，她打了个冷战，声音从烟囱的方向传来，这次更清楚了，不是沙沙沙，是指甲刮过砖面的声音，一下，一下，一下，很慢，很用力，像要把砖缝抠开。雅芳的心跳加快了，她没有走出去，她把门关上，锁好，
回到床上，把被子拉到头顶。那一整晚他都没有睡着，耳朵一直竖着，听那个声音，什么时候停？天亮的时候，声音没了。雅芳迷迷糊糊睡了一下，醒来的时候，阿木已经在厨房煮早餐了。他跟阿爸说，后院的烟囱有声音。阿爸正在吃稀饭，头也没抬。烟囱老了，砖缝进了风，不用管。雅芳说，不是风声，是指甲抓的声音。阿爸的筷子顿了一下，就顿了一下，然后继续吃，说可能是老鼠。雅芳想说老鼠不会天天来，也不会每年冬天都来，但他没有说出口，因为他看见阿爸的手指在发抖，捧着碗的手指尖微微的颤。雅芳把话吞了回去，低头吃自己的稀饭。那年冬天，声音持续了整整3个月，每天晚上天黑了以后，声音就来了。有时候是抓挠声，有时候是沙沙沙，偶尔还会有一种类似叹息的声音，很轻很轻，像有人隔着很远很远的距离在叫一个名字。雅芳听不清叫的是什么，但那声音让她浑身发冷，从脚底凉到头顶。她开始失眠，每天晚上躺在床上等那个声音来，来了以后就数着声音等天亮。她的功课开始往下掉，上课的时候打瞌睡，老师问她怎么了，她说晚上睡不好。老师以为她偷玩手机，训了她一顿，她没有解释。春天来了以后，声音没了。雅芳以为自己终于可以好好睡觉了，但她发现自己还是睡不着。不是因为声音，是因为她在等那个声音，整个冬天都在听。突然安静下来，反而觉得不对劲，好像少了什么。那种安静不是正常的安静，是一种被压抑住的安静，像一个人憋着气不呼吸，你知道他迟早要吐出来。果然，第2年冬天，声音又来了，而且不一样了。第2年冬天，雅芳13岁，声音从沙沙沙变成了更明确的东西。她趴在床上听了一会儿，突然意识到那是什么，是指甲刮过砖缝的声音，一下一下，很有节奏，每刮几下就停一下，像在敲门，叩叩叩，像摩斯密码，像暗号，像有人在另一个世界里试图跟活人沟通。雅芳又去找了阿爸，阿爸坐在客厅里看电视，新闻台声音开得很大。雅芳走到他面前说，阿爸，烟囱里的声音又有了。阿爸没转头，就说是老鼠，你别管。雅芳说，不是老鼠，老鼠不会每年都来，而且今年比去年更清楚了，有人在里面抓东西。阿爸把电视关了，转过头来看他。客厅的灯光昏黄，阿爸的脸一半在光里，一半在阴影中。雅芳第一次注意到阿爸的眼袋很深，深到像刻进去的。阿爸看着他，说了一句让雅芳记了很久的话。阿爸说，有些东西不要去看比较好。雅芳问为什么，阿爸没有回答。他站起来，走到厨房，倒了一杯水，喝完把杯子放在水槽里，然后他站在厨房门口，看向后院的方向。雅芳跟着他的视线看过去，什么也看不见，只有一扇关着的纱门，纱门外面是黑暗。过了一会儿，阿爸说，你阿母快回来了，去帮他开门。雅芳知道阿爸在转移话题，他没有追问，但他做了一个决定，他要自己去弄明白烟囱里到底有什么。第2天白天，阿爸和阿母都出门了，雅芳一个人待在家里。她走到后院，站在烟囱前面，这是她长这么大第一次这么近距离地看这根烟囱。烟囱不高，大概2米多，底座方方正正，用青砖砌成，表面已经被风雨侵蚀得很厉害，长了一些青苔。烟道口用红砖封死了，砖缝里填了水泥，硬邦邦的，看起来封了很多年。雅芳伸手摸了摸那些砖，砖面很粗糙，有点扎手。他把耳朵贴上去，听了一会儿，什么声音都没有。白天很安静，只有风吹过树叶的声音，但他闻到了一股味道，很淡，从砖缝里渗出来，不是腐烂的臭味，是煤烟和陈旧灰尘混在一起的味道，很呛，像老房子里的气味，但更浓更闷。雅芳想起阿嬷以前说过，这根烟囱是日治时代留下来的，少说也有100多年了。老宅原本是好几进的大厝，住过好几代人，后来子孙散枝开叶，搬的搬，走的走，传到阿爸这一代，只剩下他们一家3口。厨房早就拆了，改建在别的地方，但烟囱留了下来，没有人去动它。雅芳问过阿嬷为什么不拆掉，阿嬷说拆不得。雅芳问为什么拆不得，阿嬷说拆了就坏了风水。雅芳当时觉得这个理由很牵强，现在站在烟囱前面，闻着那股从砖缝里渗出来的味道，他觉得阿嬷说的拆不得可能不只是风水的问题。那天下午，雅芳做了一件很大胆的事，他拿了一根铁丝从砖缝里塞进去，试探性地戳了戳，铁丝进去大概10几公分，碰到了什么东西，不是砖，不是水泥，是软的。
雅芳的心跳漏了一拍，她把铁丝抽出来，铁丝前端沾了一点东西，灰黑色的，黏黏的，闻起来有一股腥味儿。雅芳把手在裤子上擦了又擦，那味道还是留在手上，洗了好几遍都洗不掉。那年冬天之后，雅芳不再只是被动的听声音了，她开始记录，每天晚上几点几分声音开始，什么时候最响，什么时候停下来，她都记在笔记本里。她发现了一个规律，声音只在晚上出现，从来不在白天响，而且越靠近过年，声音越大，越密集，有时候甚至会连续响好几个小时，停都不停。他还发现了一件事，声音偶尔会变成说话声，听不清说什么，但能听出是人的声音，很闷很哑，从烟道深处传上来，像隔着一堵很厚的墙在喊。那个声音听起来很痛苦，像在求救，又像在申冤。雅芳好几次被那个声音吓得从床上跳起来，赤脚站在冰凉的水泥地上，全身发抖。他去找阿姆，阿姆是他15岁那年才进门的，比阿爸小很多，话不多，做事很利落。雅芳跟他不亲，但也不算陌生，就是那种住在一起但各自过各自的生活的关系。雅芳跟他说烟囱的事，阿姆正在晾衣服。听完以后，把湿衣服甩了甩，挂上晒衣杆，说了一句话：“你阿爸以前结过婚，你知道吧？”雅芳说他知道。阿姆又说，有些事情你阿爸不让说，我也不该说，但你听好了，那根烟囱你离它远一点。雅芳问，里面是不是有人？阿姆晾衣服的手停了一下，像被什么东西定住了。过了大概5秒钟，他继续晾衣服，说了一句，有人没人都不关你的事。雅芳知道问不出来了，但他心里的疑问越来越大，像一颗气球被不断吹气，快要炸开了。雅芳18岁那年冬天，声音到了他无法忽视的地步，不只是抓挠，不只是叹息，是整句整句的话。他趴在烟囱壁上听了一整个下午，终于听出了一句完整的话。那句台语从烟道深处传上来，每个字都黏糊糊的，像含着一口痰在说话。但他听清楚了，听清楚的那一刻，他的脸白了，白得没有一点血色。那句话是：“恩仔，救我！”雅芳的指甲掐进了自己的手掌里，掐出了血。他站起来，回到房间，拿起床头柜上的锤子，那是他提前准备好的，放在那里放了好几天，一直在等一个合适的时机。今天阿爸和阿姆都不在家，阿爸去镇上办事，阿姆去菜市场买菜，至少要2-3个小时才会回来。雅芳拿着锤子走到后院，冬天的风很冷，吹在脸上像刀割，天色已经暗下来了。后院没有开灯，只有客厅的灯光从窗户透出来，在地上投下一片模糊的光。雅芳站在烟囱前面，深呼吸了3次，然后举起了锤子，第一下砸下去，砖没有动，他的手被震得发麻，锤子差点脱手飞出去，砖封得很死，水泥硬得像石头，砸上去的声音很沉，闷闷的，像砸在肉上。雅芳咬着牙，又砸了第2下、第3下、第4下，砰砰砰，每一下都像砸在自己的心脏上。不知道砸了多久，他的手已经没有知觉了。虎口裂开了一道口子，血顺着锤子柄往下流，他没有停。终于，第1块砖松了，他把锤子放下，用流着血的手指去抠那块砖，砖缝里掉出黑色的灰，细细的像粉末，落在他的手背上，冰冰凉凉的。他把第1块砖抽了出来，洞口不大，刚好够伸进去1只手。一股气味从里面涌出来，不是腐烂的臭味，是煤烟和陈旧灰尘混在一起的味道，很呛，像打开了一个几10年没人进去过的地下室。雅芳被呛得往后退了一步，咳嗽了几声，眼睛开始流泪。他等那股气味散了一些，又伸手去抠第2块砖，第2块比第1块松，没费什么力气就抽出来了。洞口变大了，大到他可以把整个拳头伸进去。他的手在洞口停了一下，犹豫了几秒钟，还是伸了进去。烟道里面很粗糙，内壁全是煤灰，厚厚的，像一层皮肤。他摸了摸，摸到了砖与砖之间的缝隙，摸到了冰凉的湿气，然后他摸到了什么东西，软的、冰的，像皮肤。雅芳的手像被烫到一样缩了回来。他的心跳快到不行，呼吸又急又浅，整个人在发抖。他站在原地愣了大概10秒钟，然后拿起放在地上的手电筒，打开开关，照向那个洞口。光线射进烟道，照亮了一小块内壁，黑色的煤灰，红色的砖，没有别的东西。雅芳把洞口又拆大了2块砖，第3块、第4块砖一块一块掉在地上，发出沉闷的声响。洞口已经大到可以塞进半个身体了。他把手电筒举高，光线往深处照进去，他看见了1只手，
不是骷髅，不是白骨，是一只完整的手，皮肤发灰，指甲很长，蜷曲在烟道壁上，5根手指微微张开，指尖抠进了砖缝里，像在抓住最后一根救命稻草。那只手的皮肤皱巴巴的，像在水里泡了很久又捞出来晾干，灰白色，没有一点血色，指甲很长，长到卷起来，上面全是黑垢。雅芳的手开始发抖，手电筒的光在烟道里晃来晃去，她强迫自己冷静下来，深呼吸，把手电筒稳住。光线顺着那只手往上移动，照出了手腕、小臂、手肘。手臂上穿着衣服的碎片、碎花布的，已经烂得看不出原来的颜色，灰扑扑的，和煤灰混在一起。光线继续往上移动，照出了肩膀，照出了脖子，然后照出了一张脸。烟灰糊满了整张脸，黑漆漆的，看不清五官。但能看出轮廓，颧骨很高，下颌骨很窄，是一个女人的脸，头发很长，乱七八糟的缠在一起，像一团黑色的蛇贴在脸颊和脖子上。她的眼睛闭着，眼皮凹陷下去，嘴唇微微张开，露出一排发黄的牙齿，嘴唇是紫色的，紫得发黑，像中了毒。雅芳盯着那张脸看了大概3秒钟。就3秒钟，手电筒从他手里滑落，掉在地上，滚了2圈，光线转了一圈后停在天花板上。雅芳整个人往后一仰，后脑勺撞在水泥地上，发出一声闷响。她没有感觉到痛，因为在那个撞击发生之前，她已经没有意识了，她晕了过去。阿爸回来的时候，天已经完全黑了。他骑摩托车从镇上回来，在门口闻到了一股奇怪的味道，说不上来是什么，就是不对劲。他走进客厅，没有看到雅芳，喊了几声，没有人应。他走到厨房，没有人。走进后院的时候，他看见了散落一地的碎砖，看见了烟囱上那个黑漆漆的洞，看见了躺在地上的雅芳。阿爸的脸白了，不是白了一点，是整张脸像被人抽干了血一样惨白惨白的。他蹲下来，颤抖着伸手探了探雅芳的鼻息，还有呼吸，还活着。他没有去看烟囱里面，他不敢看。他把雅芳从地上抱起来，她的身体很轻，轻得像没有重量。阿爸把她抱进房间，放在床上，盖好被子。然后他回到后院，他站在烟囱前面，站了很久。月光照在他身上，把他的影子拉得很长很长，像一条黑色的河流，从他的脚下流向烟囱。他终于转过头，往洞口里看了一眼，就一眼。阿爸的嘴唇动了动，像是要说什么，但最后什么都没有说出来。他蹲下来，一块一块地把砖捡起来，重新砌回洞口。水泥没有了，他就用泥巴糊上去，糊得很仔细，像在做一件很神圣的事情。他的手也在抖，抖得很厉害，好几次砖都没拿稳，掉在地上，发出沉闷的响声。他花了大概1个小时才把洞口重新封好。然后他走回房间，坐在雅芳的床边，等他醒来。雅芳醒来的时候已经是半夜了。他睁开眼睛，看见阿爸坐在床边的椅子上，低着头，不知道在想什么。房间里没有开灯，窗外的月光透进来，照在阿爸的侧脸上。雅芳看见阿爸老了，不是那种慢慢变老的过程，是突然之间像被人抽走了什么东西，一下子就老了。阿爸，雅芳的声音很沙哑，喉咙像被什么东西堵住了。阿爸抬起头来看他，眼睛里有一层雾。雅芳说：“我看见了一个女人。”阿爸沉默了几秒钟，说：“没有女人，你眼花了。”雅芳说：“我真的看见了，手、脸、头发，他就卡在烟囱里面。”阿爸不再说话，他站起来，走到窗户旁边，背对着雅芳，月光照在他的背上，把他的身体框成一个黑色的剪影。雅芳注意到阿爸的手在发抖，垂在身体两侧的手指微微颤动，像秋天的落叶。过了很久，阿爸说了一句话：“你看到什么都不要说。”雅芳问为什么，阿爸说：“说了对谁都没有好处。”然后他走出房间，把门带上。雅芳听见他的脚步声穿过走廊，上了阁楼。阁楼的木门开了又关了，然后是一片安静。雅芳躺在床上，瞪着天花板，眼睛睁得很大很大。他不敢闭上眼睛，因为每次闭上眼睛，他就会看见那张脸，灰黑色的，糊满烟灰的，嘴唇发紫的脸。那张脸好像在对他说什么，不是用嘴巴说，是用那双闭着的眼睛说。雅芳到现在都不知道那双眼睛如果睁开会是什么样子，他也不想知道。雅芳知道阿爸不会告诉他真相，所以他决定自己去找。接下来的几天，他趁阿爸出门的时候，翻遍了老宅的每一个角落。他从最上面的阁楼开始找，一层一层往下翻，每一个柜子、每一个箱子、每一个抽屉都没有放过。他手上那道被锤子弄出来的伤口还没有好，每次碰到东西都会痛，但他没有停。阁楼很暗，
很闷，有一股樟脑丸和潮湿木头混合的味道。雅芳趴在地上，把角落里堆着的旧报纸、旧衣服、破家具一件一件搬开。她找到了一个铁盒子，生锈的，上面印着某个品牌的饼干，很多年以前出的那种。盒子被压在一堆旧衣服底下，盖子已经变形了，要用点力才能打开。盒子里面没有什么特别的东西，几张发黄的收据，一个断掉的发夹，一条褪色的红绳子。雅芳把这些东西一一拿出来看，没有什么线索。她把盒子放回去，继续翻。在阁楼最里面的角落有一个木头箱子，雅芳认的那个箱子就是阿爸每年过年都会去开的那个。锁头生了锈，看起来很久没有人碰过了，但雅芳知道有人碰过，因为锁头旁边的木头上有一块磨亮的痕迹，是阿爸的手指留下来的。雅芳没有锁的钥匙，她试着用发夹去撬，撬不开，她又试着用锤子去砸，砸了几下，锁头松了，但没有掉。最后她拿了一把螺丝起子，插进锁扣和木头之间的缝隙，用力一扳，木头裂开了，锁扣掉了下来。雅芳打开了箱子，箱子里没有什么秘密武器，没有什么惊世骇俗的东西，只有一些旧衣服、一条围巾、几张纸，还有一张照片。雅芳先拿起那张照片，照片已经发黄了，边角卷起来，上面有一些褐色的斑点，不知道是霉斑还是什么。照片上是一对年轻夫妇，男人穿着中山装，站得笔直，表情很严肃，没有笑。女人穿着碎花衬衫，长头发，绑了一条辫子，笑得很腼腆，眼睛弯弯的，很好看。男人是年轻时的阿爸，女人雅芳不认识。雅芳盯着那张照片看了很久，久到她的眼睛开始发酸。那个女人很年轻，看起来不过20出头，笑起来的样子让人觉得她很温暖。雅芳想象不出来这样一个女人会变成烟囱里那张灰黑色的脸。她把照片翻过来，背面写着一行字，蓝色的圆珠笔，字迹已经有点模糊了，但还看得清楚，写的是一个名字和一排小字。雅芳不认识那个名字，但她认出照片的背景，就是这座老宅的后院。那根烟囱还在照片的最左边，灰白色的砖还没有被封起来。烟囱旁边站着一个老人，雅芳认不出是谁，可能是阿公，也可能是别的人。雅芳把照片贴在胸口，闭上眼睛，心里有一个声音在说，这个女人就是烟囱里面那个女人。她不知道为什么，她就是知道。箱子里还有几张纸，是医院的诊断书，年代很久了，纸张又薄又脆，一碰就快要碎掉。雅芳小心翼翼地展开来，上面写的是一些医学术语，她看不太懂，但看懂了好几个关键词：精神分裂症妄想型建议，住院治疗。日期是30多年前。雅芳把东西全部放回箱子里，盖上盖子，把锁头挂回去，假装什么都没有发生过。但她知道她做不到。那张照片上的脸已经刻在她脑子里了，和烟囱里那张灰黑色的脸叠在一起，像两张透明的纸叠出了同一个人的轮廓。那天晚上，雅芳去找了村里一个老人，老人姓陈，80多岁了，住在村子最尾端的一间老房子里，耳朵有点背，但脑子很清楚。他是村子里年纪最大的人，什么事情都知道。雅芳小时候听阿嬷说过，陈阿公是村里的活字典，从日治时代到现在，每一件事他都记得。雅芳拎了一袋水果去拜访他，陈阿公坐在门口的竹椅上晒太阳，看见雅芳来，笑了一下，露出缺了2颗牙的牙龈。他说：“你是阿坤的女儿吧？长这么大了。”雅芳说：“是的。”他把水果放下，在陈阿公旁边坐下来，犹豫了一下，开口问了：“陈阿公，我想问你一件事。”“什么事？”“我阿爸以前是不是娶过别的女人？”陈阿公的笑容收了，他把头转向旁边，看着远处的山，过了好一会儿才开口：“谁跟你讲的？”“没有人跟我讲，我自己想知道。”陈阿公又沉默了一阵子，雅芳以为他不会回答了，正准备站起来走人的时候，陈阿公说话了：“你阿爸以前娶过一个老婆，不是你现在这个阿母。那个女人姓林，隔壁庄的，长得很水，个性也好。嫁过来以后跟你阿爸感情很好，没几年就怀孕了，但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怀孕没多久就小产了，小孩没留住。从那个时候开始，那个女人就不太对劲了。哪里不对劲？整个人变了。以前很爱笑，后来都不笑了，常常一个人坐在后院发呆，一坐就是一整天。有时候半夜不睡觉，跑到烟囱那边去，不知道在做什么。你阿公那时候还在，说可能是中邪了，请人来收经，收了也没用。后来带去医馆看，医生说是疯病，治不好的那种。雅芳的手紧紧抓着裤子。后来呢，她的声音有点抖。陈阿公叹了一口气，后来他就走丢了。有一天出门就没回来，
你阿爸找了好几天，找不到，报了警也找不到。村里人说可能是疯疯癫癫走到山里面去，摔到哪个坑里面没人发现。也有人说他可能搭车去外地了，不知道去哪里了，反正就是没回来。雅芳问：那时候烟囱封了没有？陈阿公看了他一眼，那个眼神让雅芳的心揪了一下，不是惊讶，不是害怕，是一种很复杂的表情，像在说你这孩子怎么问到这个问题上来了。陈阿公说他走丢之后没多久，烟囱就封了，你阿爸封的，自己一个人一块砖一块砖糊上去。那几天他谁都不见，把自己关在后院，关了好几天。封完以后，他就去外地工作了，好几年没回来。后来回来的时候，带了你现在的阿母。雅芳站起来，跟陈阿公道了谢，转身往回走。走到半路上的时候，他蹲在路边吐了，不是因为身体不舒服，是因为他突然明白了一件事。那个女人没有走丢，她在烟囱里面，她一直都在烟囱里面。雅芳不知道阿爸知不知道，她不敢想这个问题。如果不知道，那这30年来她每天晚上听见的声音是什么？如果知道，那她把那面墙封起来的时候，听见里面传来的抓挠声的时候，她是怎么睡着的？雅芳吐完了，用袖子擦了擦嘴，站起来继续往回走。太阳已经下山了，天边剩下一条橘红色的线，像一道正在愈合的伤口。雅芳回到家里的时候，阿爸已经在客厅了，电视开着，新闻台声音很大，和上次一样。阿爸坐在沙发上，姿势和上次一模一样，好像他从来没有离开过那个位置。雅芳走进来的时候，阿爸没有转头，也没有说话，就那样直直地盯着电视屏幕。雅芳站在他旁边站了一会儿，说：阿爸，我今天去看了陈阿公。阿爸的身体僵了一下，他跟我说了一些事情。阿爸把电视关了，客厅突然安静下来，安静到雅芳能听见自己的心跳声。阿爸转过头来看他，那双眼睛里的东西让雅芳差点说不出话来。不是愤怒，不是悲伤，是一种很深很深的疲惫，像一个人背着一块石头走了几十年，已经走不动了，但还是得继续走。你想问什么？阿爸的声音很轻，雅芳张了张嘴，话到了嘴边又吞了回去。他想问很多问题，烟囱里的女人是谁？她是怎么进去的？她是不是还活着？你知不知道她在里面？你知道的话，为什么不救她？你每天晚上听见那些声音的时候，你心里在想什么？但最后他只问了一句：你知不知道？阿爸没有回答，他把头低下去，低到雅芳看不见。他的脸，他的肩膀在抖，很轻很轻的抖，像一张被风吹动的纸。雅芳从来没有见过阿爸这个样子，在他的记忆里，阿爸是一个话不多但很稳的人，天塌下来都不会慌张的那种。但现在他像一棵被虫蛀空了的树，风一吹就要倒了。雅芳没有再问了，他转身走回自己的房间，把门关上，坐在床上。他没有哭，他的眼睛是干的，但他的胸口很痛，痛到没有办法呼吸。他想起烟囱里那只灰白色的手，想起那张糊满烟灰的脸，想起那句从烟道深处传上来的亘仔，救我。那个女人在里面待了30多年，30多年。一个人没有食物，没有水，没有光，被封在一根2米高的烟囱里。雅芳不知道他活了多久，不知道那些抓挠声是活着的时候发出来的，还是死了以后还在继续。他只知道一件事，如果是他被困在里面，他也会抓，也会叫，也会在那个女人的女儿长大以后，用尽最后的力气叫那声仔救我。雅芳把被子拉过来盖住自己的头。那一天晚上，他没有去后院，他也没有听见烟囱里的声音，不是因为烟囱没有声音，而是因为他不想听。他把自己关在房间里，戴上耳机，把音乐开到最大声，大到耳膜发痛，大到他什么都听不见，但他还是听见了。那些声音不在他的耳朵里，在他的骨头里面，在他的血液里面，在他的梦里面。那年冬天之后，烟囱里的声音没了，不是消失了，是雅芳不再去后院了。他绕着走，从前门进前门出，再也不经过那个地方。他不敢看那根烟囱，也不敢想那根烟囱。吃饭的时候，洗澡的时候，写功课的时候，睡觉的时候，他的脑子里总会不经意地浮现出那张脸，像一张被烧焦的照片，怎么都撕不掉。阿爸也没再提过，他不提，雅芳也不提。2个人在同一间屋子里生活，像2条平行的线，永远不会交汇。阿母好像什么都不知道，照常做饭、洗衣服、看他的乡土剧。吃饭的时候，3个人坐在同一张桌子上，没有人说话，只有电视的声音在响。雅芳有时候会想，阿母知不知道她嫁进来的时候，有没有问过阿爸那根烟囱为什么是封起来的？有没有在半夜听见那些声音？
还是说他听见了，但他选择了和阿爸一样的决定，不看、不听、不说。第二年春天，阿爸把老宅卖了，买主是一个从台北来的生意人，说要买下来翻修做民宿。阿爸没有讨价还价，对方开多少他就收多少。签约的那天，他的手很稳，一点都没有抖。雅芳站在老宅门口，看着那个已经不属于他们的家，心里空空的，什么感觉都没有。他们搬到了镇上，一间公寓，3房2厅，全新的装潢，没有一点老房子的味道。新家没有烟囱，没有后院，没有那些半夜传来的抓挠声。雅芳晚上终于可以好好睡觉了，不会被吵醒，不会失眠，不会在黑暗中瞪着天花板等天亮。但她还是睡不着，不是因为声音，是因为没有声音。新家太安静了，安静到不正常。他躺在床上，闭着眼睛，耳朵里全是静电般的嗡嗡声。他开始觉得墙里有什么东西在动，不是烟囱，是别的墙。客厅的墙，厨房的墙，他房间的墙，每一面墙里面都有东西。不是声音，是一种感觉，像有什么东西在墙的另一面呼吸，隔着一层水泥和油漆，和他共享同一片空气。他不知道那面墙后面是什么。但他知道一件事，一件他这辈子都忘不掉的事，这世上一定还有别的人被封在墙里面，不是他的阿爸干的，是别人的阿爸，别人的老公，别人的儿子。这个世界上有太多太多的墙，太多太多的烟囱，太多太多的地下室和夹层，没有人知道每一面墙后面都藏着什么。搬家那天，雅芳在后院的墙根下捡到了一小截指甲，灰白色的，很长，弯曲着，像猫的爪子。不知道从哪里来的，可能是从烟囱那个方向被风吹过来的，也可能是从砖缝里掉出来的。他蹲下来，把那截指甲捡起来，放在掌心里看了一会儿，很轻很薄，像一片枯掉的叶子。他没敢扔，他也没敢留着。他把那截指甲埋在了新家的花盆里。花盆后来种了一棵栀子花，不知道是不是土壤特别好的关系，那棵花长得特别茂盛，开出来的花又大又白，香味浓得不像话。邻居来串门的时候都说这花真香，问他用什么肥料。雅芳笑了笑，没说话。他只是每天浇水，每天看着那些白色的花瓣一片一片的打开，闻着那股甜到发腻的香气，心想有些东西死了就是死了，但有些东西死了以后会变成别的东西，继续活着。花开了3年，一年比一年好。第4年的春天，栀子花突然枯了。没有原因，没有病虫害，就是突然之间叶子黄了，掉了，枝干了，像有什么东西从土里面被抽走了一样。雅芳把枯掉的枝条剪掉，挖开土想看看到底怎么了。挖到花盆底部的时候，他看见了那截指甲，指甲还是灰白色的，和他埋下去的时候一模一样，没有烂，没有变色，甚至好像还长了一点。雅芳盯着那截指甲看了很久，然后把土重新盖回去，把花盆搬到阳台的角落，再也没有动过它。那天晚上，雅芳做了一个梦，梦里她回到了老宅的后院，站在那根烟囱前面，烟囱上的砖全部拆掉了。我是岁月谜案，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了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频道，还请麻烦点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也欢迎留言发表您的看法。谢谢收看。